上来啊！妹妹，上来！哎，上来，快点，妹妹，来吃鱼来。终于上来了，这不是有吗？来来来来，喝水，喝水，哎呦我的妈！胡子拉碴，妹妹真棒。现在干嘛？啊，妹妹，一条大蚯蚓是不是啊？你又不敢吃它。妹妹，妹妹，这里干嘛了？妹妹，哎，这里。哎呦，好镜头。那里吃草是吧？哦，猫草。这个家伙。哦，这些都是他吃的，这些都是他吃的。哦，这个家伙原来他会吃这个草，有给他去毛啊，真厉害！终于给我发现了，原来给他吃成这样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